Hello，晚上好啊！今天这期视频呢，其实有点像深夜咖啡屋的这种感觉，因为现在是已经晚上的10点半了。那今天这期视频呢，其实跟咖啡没有太多的关系，但是呢，我真的非常想分享给大家，是关于这些年来呢，我住的一个 Airbnb 的一个体验。不知道 Airbnb 的小伙伴呢，就是我简单的说一下，它是当你出门在旅游的时候呢，可以在全世界预订民宿的这么一个平台。那我过去的这些年来呢，基本上只要出差，我都会在这个平台上边呢，提前预订当地的民宿。我想要分享今天的主题的主要原因呢，是因为前段时间大家可能看到一个消息说 Airbnb 要退出中国大陆市场了。那消息传出来的那一天呢，我就看到有不少人，有的可能是这个平台的用户，也有的呢是这个平台的一些屋主、房东。这些人呢，多少有一些不舍。我作为这个平台的用户呢，会觉得有一些遗憾。所以说，在我回国之后的那段时间里，那十几天我跑了5个地方，那我抓住了最后可以订房的尾巴，那每到一个地方都体验了一下 Airbnb 的民宿。第一次住 Airbnb 呢，是在2016年的4月23号，那当时是在河南洛阳，一晚上是142块钱。其实我已经记不起来很细节的东西了，那我只记得当时我是住在屋主的其中的一个房间，其余另外的屋子呢，我也不知道房东他是不是在屋子里边住，反正我当时是没有遇到房东的，而且呢，我只是住了一个晚上，第二天呢，我就告别离开了。我还记得很清楚。那一次我去洛阳呢，是找一个朋友，我这个朋友呢就在洛阳带我逛了一些咖啡店，吃了吃洛阳的水席。我当时还没有开始做视频，所以说呢，基本上就没有怎么拍东西，只是拍了一些简单的照片，而且这些照片我的手机里边都没有了，我还是翻了翻我自己的朋友圈才找到了这些照片。总之，我第一次在洛阳住的 Airbnb 体验，我觉得还挺特别，因为它跟酒店是完全不一样的性质，你是住在房东的家里边的，可以用他的厨房，可以用他的客厅、卫生间，这些体验呢，就是对于一个经常住酒店的人来说，我觉得是完全不同的。那我觉得这种体验呢，是比较适合像我这种喜欢主动的去探索一些东西作为乐趣的这样的一种人。那我的第二次 Airbnb 的体验呢，是在2016年的5月1号到5月4号。当时也是去重庆找几个好朋友。那这个民宿呢，它是一个一室一厅的房子，在重庆南岸区的一个小区里边，加上服务费，当时3个晚上一共是花了370块钱。我当时记得很清楚，在入住这个民宿的时候，我看到房东把他的这个门的旁边贴了好多这个英文的这个小纸条，在学英文。然后呢，他的书柜里边也放了蛮多书的。我就感觉这个房东她应该是一个挺努力学习的一个小姐姐。3天之后我退房的时候呢，我还特意给她发了一个消息说，我看你在学英文，加油学习啊，因为我当时也在自学英文。那我的第三次 Airbnb 的体验是在2016年的6月27号到7月1号，这次呢是去北京出差，参加一个咖啡展，4个晚上，一共花了447块钱。我还记得很清楚，这个民宿呢离鸟巢水立方非常近。这个房东呢，他给我的印象是他非常热爱生活，因为我从他的简介里边我就能看出来，我觉得很真实、很暖、很热爱生活的一个四川小姐姐，北漂十几年买下了这套房子，里边的装修啊、家具啊，其实都是那种简简单单的居家的这种感觉。房东她也非常热情，还跟我介绍了一些周边的早餐店呀、包子店呀、这些小吃啊这些东西。最后我退房的时候，我还放了一包咖啡在他们的客厅里边，我们好像还加了微信。
虽然不怎么联系，但是偶尔还能刷到朋友圈。这就是我前三次住 Airbnb 的一个体验，全都是在房东他们自己的家里边。我不知道，小伙伴你们能不能接受，出差啊，或者是旅游啊，住在别人的家里边？但是我觉得对于我来说，整体体验还不错。当然啊，我觉得可能这种比较适合一个人出去旅游。如果你要是一家子呀什么的，可能住在别人的家里边也不是很方便。那接下来呢，我再说一说我第一次在国外住 Airbnb 的一个体验。我第一次在国外住 Airbnb 是在悉尼，当时是在2018年的6月26号到6月28号，两个晚上，一共花了778块钱。那当时呢，是因为要离开悉尼回国，所以说呢，我就在悉尼的机场附近找了一个住处。那个住处它是一个独栋的别墅，房东呢他住2楼，他的1楼有几个房间是对外出租的。我特意问了一下房东周边有没有什么吃的啊，他说不确定晚上8点的时间这个餐厅还开不开门了。那晚上8点我到了之后啊，就在周边逛了一下，已经是漆黑一片了，就根本没有什么亮灯的地方了。因为那个地方呢，它还是比较偏的，它不是在悉尼的市中心，所以说我到那边了之后呢，也没有买到吃的。回到住处了之后呢，那房东看到我们也没有买到吃的，当时真的是挺饿的，他就把他自己冰箱里边的一些吃的呀，还有一些肉啊，就炖了炖，给我们做了一顿。那当时跟他聊起天来，他说他是外蒙古人，然后移居澳洲挺多年了。哎呀，我就感觉每次住 Airbnb 其实都会发生一些这种小小的让人感觉挺温暖的事情。然后接下来2019年的5月1号到5月4号，我当时是去了美国在洛杉矶住的一个民宿，三个晚上一共是花了1405块。那这个民宿呢，它也是在郊区，然后周边呢应该是有点像是墨西哥的这样的一种社区，因为周边有一些卖什么 taco 的呀，还有一些小吃小食啊，有点像是这种墨西哥感觉的这种街区。他这个家呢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小院儿，一层的小楼，没有大门，只有一个很小很小的门，而且没有锁，是有一个挂钩，这个挂钩你拉开了之后，直接就可以进到他的院子里边。那他离市中心呢，大概开车的话就20-30分钟。我还记得很清楚，这个民宿我到了之后，我推开门的时候，客厅坐了一个老奶奶，在看电视，她看到有人进去，在对着我笑。后来我问了问这个房东，他说这是他的妈妈，他的妈妈呢不会说英文，只会说墨西哥语。如果我需要什么帮助啊，或者是需要什么东西，就可以给他发消息。就他的家里边就是很典型的这种墨西哥感觉的装修，屋子里边的家具啊都是老老的旧旧的，但是呢看上去很有质感。房东告诉我说，之前呢也是有一个中国人经常去他那边住。那直到今天我看了一下他的这个民宿啊，在这个软件上还是可以预定的。我看了一下价格，比我3年前订的价格就是一晚上要贵200块钱左右。然后在洛杉矶我还特意体验了一下，在 Airbnb 里边的，它有专门的一个叫 Experience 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它是一个有点像是当地的导游带着你去这个好莱坞的山里边这样的一个 tour。 这个呢就是当时我住的这个房东他推荐给我的。我当时给我的房东说，我想去这个好莱坞附近逛一逛。我那个房东就告诉我说，如果你要去好莱坞的话，最好找人带着你去逛一逛，自己一个人去的话其实什么都看不到，因为好莱坞这个山太大了。那所以说呢，我就在这个 Airbnb 里边就找到了这样的一个项目，在上边呢找到了一个带队的导游报了名，费用呢当时是花了173块钱。我们要先去他住的地方集合，于是呢我就开着车导着航，就导到了他发给我的
那个地址。到了之后我才发现，哇，好莱坞这个山里边有好多这种独栋的房子，很多人都会住在这里。我呢到的比较早，我就在导游的他这个家里边在等别的人。然后他的这个家呢是有两层的，其中第一层是客厅，还有一个阳台。客厅的那个阳台呢，我推开门走到阳台的那一瞬间，哇，我都震惊了，就感觉自己置身在整个这种山林中，眼前的一片都是绿色的树啊花草啊这种感觉。那另外它这个房子还有一个负一层，它的负一层是自己住的一个地方。导游呢就带上我们一队人，还有呢他自己的一个宠物狗。这一队人将近20个人，只有我一个是中国人，其余的有澳洲来的呀，有俄罗斯的，还有美国的，其余的别的城市的，就真的非常热闹。我们一边走一边闲聊，我记得当时是从下午的4点一直走到晚上的8点多才走到了好莱坞的那个最顶的那个地方。沿途中呢，你在远处看着那个好莱坞的那个标志，就是那个 Hollywood Sign，你觉得它很小小小的，但是真正的当你走到这个字母旁边的时候，你觉得它是无比巨大的，我感觉应该有好几层楼那么高。导游边走边讲，讲了好多好多东西，但是我大部分都听不懂，因为有一些文化背景的东西不是太了解，就比如某个电影呀，或者是某一些演员呀，这些东西我们都不熟悉。虽然说我们这一队人都来自不同的地方，但是那个时候就真的觉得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好近。那后来呢，导游还专门发了当天的一些照片给到我们每一个人。那接下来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是我入住旧金山的一个民宿，因为当时我入住的时候发生了一个小插曲。那旧金山我订的那个民宿呢，它是一个独栋的小楼，一共有3层，是在5月4号到6号，2个晚上，当时是一共花了953块钱。那这个房子的房东是一个黑人姐姐，她自己呢是住2楼，3楼呢是对外出租的。因为当天还有另外一个房客在我的隔壁住，房东他就给我发消息说他已经把我的房间贴上了我的这个名字在门口，到了之后呢直接看到我的这个名字就进去入住就可以了。那结果我到了之后呢，我发现贴了我名字的那间房间已经被人住了，那我就知道另外一个人他肯定是进错房间了。后来房东就跟另外一个房客沟通了一下，说哎，让我来住另外一个房间。这个民宿呢它离市中心比较远，要么开车要么就是坐公交车。那我当时呢就慢悠慢悠的坐了一个公交车坐到了市区，还误打误撞遇到了当地的一个市集，然后一路压马路从市区走到了金门大桥旁边的很大的一片草地。旧金山是我去了这么多的地方至今还念念不忘的一个地方，他们很享受自己的生活，有非常多的户外运动。那我在离开的时候呢，我问我这个房东这个地方好不好打车到机场。那我这个房东呢就问我需不需要他送我，因为我跟他说了我从机场打到他的住处是花了35美金。那然后呢他就跟我说那你就直接付我20美金，他开着他的一辆特斯拉把我送到了机场。我记得当时特斯拉还是很少的，我很少见到有特斯拉。我在走的这个路上的时候呢，我就跟他闲聊嘛，我问他你是做什么工作的，他说他是做心理医生的。那我就觉得他的生活很酷，他的这个独栋小楼，他的1楼是一个车库，那车库里边就停着一辆跑车和一辆这个特斯拉。所以说我当时就对Airbnb 的房东就非常的佩服，因为我觉得他们真的很热爱生活。他们呢就是用这种交朋友的方式来经营着自己的民宿。那接下来就到了纽约，我个人
不太喜欢纽约的生活，因为节奏真的太快了，人们每天都在奔波的路上。纽约的民宿呢，我没有定在曼哈顿，我是定在了 Queen 皇后区，稍微偏远了一点，但是呢没有那么挤。五月的6号到10号，一共是4个晚上，花了1710块。这个民宿其实真的非常非常简陋，它就是一个屋子里边放了一张床、几把椅子、一张桌子、一个柜子就完了，就是简单的睡一个觉，还是很符合纽约这种快节奏的生活的，对不对？那我的隔壁呢住着另外2个男生，我有一天早上在厨房里边这个泡罐咖啡的时候遇到了。我们就小聊了一下，他们说他们是西班牙的，也是来纽约旅游一段时间。I'm vlogging. Oh, okay. make a coffee video. Good luck. Thanks.总之我觉得纽约它就是一个超级大熔炉，你在这里能遇到各种形形色色的人。这个民宿的房东呢，他是一个男生，我住的这几天下来呢，我一次也没有遇到。正如纽约这个城市一样，来也匆匆，去也匆匆。那最后呢，我再说一下我在泰国短住的一个 Airbnb 的民宿。那最开始我是不知道这个地方的，那我是冲着这个1楼的咖啡店去的。那结果呢，就发现他们的2楼、3楼、4楼是可以住的，所以说呢，这个就算是一个非常典型的这种复合式运营的模式。我当时一共住了22个晚上。一共花了1700块钱，他们每周呢会打扫2次房间，因为我当时也是说我会给他们拍一个民宿的这个视频，他也知道我是做自媒体的，所以说呢他就只按照用月租的这样的一个价格让我住进来，一晚上算下来的话就只有80块钱，而且呢周边非常热闹，楼下是各种小吃，还有这个 Big C 的超市，离市区也不远， BTS 呢也在旁边。关键是每天早上我一下楼就能在1楼喝咖啡吃早饭，因为住的久了，我就和楼下的另外的一个房客也认识了，他也是常住那边的，是一个美国的老大哥，我还经常见到他在厨房里边自己这个冲咖啡。那他的用具就很简单，就一个折叠的滤杯，一个烧水壶，一包咖啡粉。我当时呢我还想跟他说，现磨的咖啡更好喝，但是呢我又转念一想，这就是他自己的喝咖啡的一个方式，那为什么要试图的去改变他们习惯的方式呢？那这样也挺好的嘛。所以说见到的多了，我真的觉得咖啡不较真儿挺好。如果我要是在这个点上来较真儿，跟他说，哎，这个你要用多少的咖啡粉，你的冲泡时间是多少，粉水比是多少，巴拉巴拉一大堆，反倒会让人觉得有压力感。咖啡真的是自己舒服，用自己习惯的一个方式去享受就好。It's just black, right? Yeah, it's black. Okay, no, but no sugar, just black no coffee. Oh, okay. And just heat it up.No, this is the cold one. Oh, cold brew. Yeah, I never understood cold brew. Yeah, you can try. 后来住久了，跟他们一楼的吧台的小姐姐也熟了，自己有时候还跑到吧台里边自己做咖啡喝。那有的时候呢，还会买一点水果给他们分一分，挺好玩。We can share, 给咖啡店他们的这个小伙伴一起分一点。How do you call this in Thai? No. Same when I want to learn to speak Chinese. No, am I right? No? Bye. Bye. Hope you guys doing well. Yeah, I will come back. Yeah. Have a good day. Bye. Bye. Bye.那其实做这期视频之前呢，我翻了好多之前的照片和视频，特别是在2020年疫情之前的一些视频，今天再回过头来看，感觉好遥远，像是发生在上个世纪一样。那个没有口罩的日子，在今天看来是多么奢侈。那虽然我们当时觉得生活很平常，没有特别的感觉，
以前的视频里边看到所有的人都是感觉像是笑着的，就那种开心的状态，人的这种笑容都是绽放的啊。聊了这么多，其实我怀念的不是 Airbnb， 而是住这个地方。今天风有点大。